青春的外貌，婉约的歌声，天才女歌手的封号，年方28的邓丽君成为台湾新一代的青春偶像。他曾经来过的这所儿童公园，今天仍然欢声笑语。那些对未来的憧憬和梦想，那些渴望广阔天地的心情，弥漫在各个角落，如同当年。青春了，爱太花，情意结果。